把一箱又一箱的饮料从堆高机搬上货车，一天搬运上百箱是常态，即使是冬天也汗流浃背，货都齐全了再出车。像这样的物流人员平均薪水有60000，但人力还是很缺。均的话是10万，啊，如果最高的话是13万。不会觉得很累？不会啊，不会。黄先生入行5年，薪水从50000多到现在月领超过100000。会开货车是基本条件，从拣货、搬货还要会开堆高机，都得付出劳力。动作够快，论件计酬，送越多货领越多。高雄这间食品公司最近招兵买马，征物流送货员，固定休周六周日，菜鸟约45K， 上手之后平均都有60000以上，人才依旧难寻。现在年轻人对于这种需要刻苦耐劳的工作会比较挑，对，比较不愿意去从事这种高劳力密集的工作，对，而不是说薪水领不到。只要不怕苦，够积极，老板绝不吝啬。来一年多的员工，薪水也破50000。蛮多年轻人做不习惯，但是这个也是我刚刚说的心态的问题。也有企业的物流中心征才，而工作地点在冈山本州工业区，可以月领最高90000。另外一间物流中心征才，月薪60000至90000，工作内容需拣货、理货、封箱、盘点等，轮班制，周休二日，薪水高但不轻松。待遇那么好，都是货车啦。待遇一个月有4到5万？没有，6、7万有啊。6、7万有。对啊。但是一天都一直要搬重物，是不是？对，比较劳累。物流人员体力要够好，愿意吃苦耐劳，薪水破60000不是问题，但不是人人都能胜任，也难怪职缺补不满。TVBS 新闻徐继宏、黄晓琪高雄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